来说，这个要剪掉，什么时候开始？开始了。我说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就是怎么样把男朋友画成金秀贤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，用一个化妆水打底。这个不用看，因为是第一步保湿了。你有洗脸吗？没有，反正我是干净。好爽，好舒服。然后用到的是索菲娜的妆前乳。好吧。先用一个绿色的隔离，遮一下泛红的地方和痘痘。然后用到的是德鲜的遮瑕，遮一下它的痘痘。我有挡住你吗？没有。你要听一点，看不到这边，我不知道。好白哦，很不习惯看着我自己这样。然后画，然后给他画眉毛。对不起。不要动哦。对不起。你这样我没办法把你画成金秀贤。对不起。我看一下你。然后用这个。什么？你都没说出来。然后用这个给他画鼻翼。这个。顺便用这个给他画眼影，再用深一点的颜色。然后用一个，然后给他画眼线。希望于此。然后晕染一下。为什么你画了眼线有点苗？什么意思？这个眼睛其实是很像金秀贤的。哦，给他画一个金秀贤同款卧蚕。好吧，卧蚕不是很明显，那怎么办呢？用眉笔吧。因为它很白，所以给它画一点阴影，不是，就会显得你没有这么白。因为你画到我很白。没话好说。这样。看一下这个。
浅色口红，浅色。然后轻轻的。下课不要上厕所。不是我，很香。今天呢，我们的妆容就完成了，是不是看它还不是很像金秀贤，就还没有最重要的一步。哦，准备好了吗？嗯。耶，成功吗？我们？应该你成功吗？成功。我们是不是应该拿一张金秀贤的对比图？好吧。所以今天你成功吗？你觉得？成功。是因为我本来就很像，还是你化妆加强了？肯定是我画出来的。好吧，无言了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这样了，拜拜。